大家好，这是风水情报局，我是特工小 A。今天跟大家讲一下居家风水中关于洗衣机的摆放。众所周知，洗衣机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很常用，它一般摆放在哪几个地方呢？一般是我们家居中的卫浴、阳台、厨房那么三个地方。然后洗衣机的五行它是属火的，下面就一一的为大家讲解洗衣机摆放在这三个位置的需要注意的地方。第一个，洗衣机摆放在卫浴。洗衣机的作用是清除衣物的污垢，属性为火；卫浴的作用是清除人体的污垢，属性为水，而且是阴水。因此，不与属性与火的洗衣机形成水火相克的格局，二者在作用上有共同之处，而且卫浴的水性是很强的，可以削弱洗衣机的火性。再者，卫浴的排水功能是在住宅最强的区域，有利于排污，因此洗衣机摆放在卫浴它是最合适的选择。第二个，如果洗衣机摆放在阳台，如果说在住宅中卫浴的面积比较小，洗衣机的放置可以退而求其次，放置在阳台上。但由于洗衣机的属性为火，因此放在阳台上的洗衣机要避免放置在太阳直射的地方。如果阳台位于南方，则更不宜放置洗衣机，否则乃是火上加火。从洗衣机合理使用角度而言，应避免阳光直射，这样对它的寿命也有一些好处。第三点，洗衣机放在厨房。洗衣机放在厨房乃是这三个位置当中最差的一个，除非卫浴和阳台都受条件限制无法放置，那么只能选择放在厨房。因为厨房的属性也是火，洗衣机的属性也是火，二者相逢会造成火上加火的状况。所以综上所述，那么洗衣机摆放在卫浴它是最合适的。这就是关于居家风水洗衣机摆放要注意的几点。谢谢大家，欢迎大家关注同号风水情报局来阅读我们文章和浏览相关视频。